雷克萨斯570也难逃大梁锈蚀，这就是底盘装甲的危害。这台雷克萨斯570呢，把发动机抬下来进行一个底盘的整备，还有一个发动机把正时给更换掉。我们看一下哈，这个发动机呢，在加速的时候噼里啪啦的响，就是因为它的排气支管这块已经裂掉了，这块要拆下来，整个进行一个焊接的处理。这个大梁和车壳的固定的螺丝锈的已经非常细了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车也是以前喷过底盘装甲。其实底盘装甲它没有附着力的时候，它窝水汽。还有呢，这个车的工作的环境肯定这个水分含盐酸一类的，就咬的非常厉害。好 ，Let's go， 我们开始施工。车主全程观看施工，你猜最后会给我们什么样的评价？这个这两个头磨一磨，从你们这边挡挡眼儿，不要在后面磨空气手都别恶心就行了。风扇支架一响，排气管进行焊接。中央散热铝盖漏水，顺便一块解决。拆解完成，更换一套全新原厂链条挡板和16个胶圈。我们来看一下底盘的情况，4个支座锈蚀严重，底盘装甲全部铲除、打磨，4个支座全部用专用垫片修好。生锈的地方进行打磨，喷涂金刚漆。链条已经更换完成，专用工具更换油封。排气管焊接完成，发动机落回底盘上，更换大梁胶套，连车胶套劳损硬化，没有了行驶质感。车壳结合，仔细检查，清洗油漆，清洗机舱。这是台来自黑龙江牡丹江市的车现在已经施工完毕。接下来呢，我们试一下车。你这才会2000公里呢，来我这一趟也不容易。加速看还有动静没有了，没有了，没了。哎呀，得劲了都没了。你一踩油来的时候啪啪啪就有，像这平常加这么大油早响是吧？没白来，关键活干的也好。你这来了家乡了，我跟你说的花链条2天算，你这又给你加了个台车壳，又把大梁角都给修完了。没上这儿来，真不知道这个活还是专业，这活干。你那个在家没事就看你们视频，没事就看视频。看完视频，你能再去修理厂了或4S店，其实你能避很多坑。说，我这不看完你视频吗？完了我就上那个百度里头，完了我说那个0457车那个加油有异响，完了出来人解释了，你猜是谁？就是我一搜就是你，我搜2遍都是你。完了摆的那些链条还有那个挡板别装反了，怎么回事的？完了那个黄点冲哪儿？我搜了2天，我搜了2遍，都是你。我把那些注意的点都给他罗列出来，他们犯的错误，这是他们一看那修理工，他一看呢就看明白了。那呀，还有经常干错的呢。咱不说他按不按你说，一个小问题就是那个胶他都不舍得用进口胶，你算那活他能干好？我今天早上我到那嘎，你们打那个胶，揪一块挤出来了之后，我搁手一揪，
跟皮筋似的，知道吧？你看咱拆那玩意儿，还不用揪，他妈细，搁手一捻细渣都发渣。大梁脚套换完，柔韧性老好，老舒服。是吗？关键以前呢，那脚套没韧性了，还下边糟了，那坐着。糟了不说，那个中间套管的那个量都大了，对，晃的。一路顺风，大哥。好的，大哥，一路顺风，大哥。有啥用车啥问题，直接问我就行。都有。好了，谢谢大哥。虽然已经很晚，但车主的满意是我们最大的追求。